大家好，我就是网络传说深深哥。最近热天就要到了，所以说天气变得越来越热，很多人开始用起了空调。可是一个季度过去了，大家都不用空调，空调遥控器早就找不到了。这个时候就有很多小伙伴发来信息问我了，说要是遥控器，也就是空调的遥控器不见了，怎么样才能打开空调呢？让它正常的运行呢？我经过认真的查找，终于找到了两个非常实用的方法。第一个我们只要打开空调的外界，要在下方看到一个孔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 USB Type 接，我们只要找一个像筷子一样的东西，按住它就能打开空调了。正常打开的温度是25度，然后你自己可以调节。其次的话，我们可以用手机就能够轻松的打开没有遥控器的空调。因为现在大部分的手机有红外线功能的话，就可以下载安装一个万能遥控器。只要有红外线的手机，记住了就能够下载这款软件。下载这款软件后，我们就可以轻松的开启空调的按钮了。好了，这一期的分享就到这里。要是大家觉得有用，就赶紧分享给你的亲人和朋友吧。要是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可别忘了点击关注我。